大家好，我是梁医生。感染了新冠，到了后期很多人都会出现咳嗽。那这种咳嗽呢，叫做感染后咳嗽。多见呢，是因为感染了病毒、细菌之后出现了这种刺激性的干咳，像感冒、流感都会出现。但是，并不是所有的新冠感染之后出现的咳嗽都属于是刺激性咳嗽。那如果你出现以下4种表现，要小心，有可能是新冠肺炎导致的问题。那首先呢，第一个症状就是咳嗽的时候痰中带血。那这个血它不一定是挂在这个痰上，那挂在痰上的血有可能是这个喉咙磕破了，它也有可能会出血。但是呢，你会发现这个血已经和痰混到一块了，那有可能就是肺部出现了咳嗽，咳破了，出现了出血。那这个时候一定要小心，有可能是肺部感染导致的，及时的去医院里面。那第二点呢是最准确的，就是看一下血氧了。那如果说呢你自己去测一下血氧，尤其是夹到手指头上用的医用血氧仪测出来的血氧呢，已经低于了93%了，那一定及时的去医院里面。这个时候有可能是已经肺部感染已经比较严重，你的血氧饱和度都已经下降了。那第3条呢，就是呼吸频率变快，并且还伴有这个气短，喘不上气来。如果说你发现你每分钟的呼吸频率已经达到了30次以上，发现呢喘气比较急促，但是呢还是感觉有点喘不过气来，有点的氧气不够用，有点憋闷感，那这个时候一定要及时的去医院里面。那第4条就是咳嗽伴有反复的高热，自己现在一边咳嗽一边还发烧，并且发烧温度比较高，降下来一会儿又升上去，咳嗽伴有反复的高热，要小心有可能是严重的肺部感染导致的，也要及时的去医院。所以说呢，如果你出现以上4条的话，一定要提高警惕了，要及时的去医院里面做一下 CT， 做一下检查。那新冠的咳嗽通常持续多长时间呢？通常呢会持续到2周左右，最长的不超过4周那如果说呢你发现呢你已经超过2周了，这个咳嗽还在不断的加重，那这个时候还是要建议去医院里面做一下检查。那么这个咳嗽有没有必要用抗生素呢？大家众所周知抗生素比如说头孢阿莫西林，它是治什么？治细菌的。但是呢，这毕竟是新冠病毒导致的，正常来说是不需要的。但是你如果发现自己咳嗽伴有黄痰特别多，黄浓痰特别多，那这个时候有可能是这个病毒感染的肺炎，导致肺部的抵抗力下降之后导致了继发的细菌感染，就是细菌也来掺和一脚，导致既有病毒又有细菌。那这个时候是有必要呢去应用抗生素的。去应用抗生素之后杀灭细菌，是帮助我们的肺部缓解很多症状的一个非常好用的一个方式。所以说呢，讲到这儿了，那新冠出现的咳嗽别大意，大部分人呢出现是刺激性的咳嗽，自己可以自愈，但是呢少部分人是有可能是新冠感染了肺部，出现了肺炎，出现上述的4个症状，一定要及时的去医院里面做检查，查一下肺部，看看有没有出现了这种膜玻璃样改变，出现了白肺这样的情况。如果一旦出现，一定要及时的治疗。好，本期课程到此结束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可以长按点赞，强烈推荐一下。更多健康知识，请关注我。